是你最后修的是心，不是耳朵，不是声音，明白吗？耳根圆都不是修耳朵，不是修声音，是修的心，心的寂灭，就是心停下来。最终成道是狂心动歇啊，不是修外在的境界，不是让你停外在的境界，声音是不会停的，声音永远存在啊，声音因为它是个幻境，你还管它幻境停不停啊？幻境总是在生灭的，你还管它幻境生生灭灭？你要想把幻境停下来，那不是徒劳吗？最终是你的心的解脱，你的心的开悟，就是说你里边有一个认知是知道这个幻境是无声的，就是这个声音本来不存在，本来无声，只是你并耳听音，就是并耳听到了分别了这个声音的动静。至于它如果是本来不存在呢，你就坦然坐在那儿就行了嘛，你还分它个动静干啥？如果它是个幻境，你还管它动不动静不静？是不是声音就在那儿，你就在那儿听，然后心就不分别，就是这样一个状态。因为你心不分别，不是你强制性的让它灭了，强制性的让你控制自己去听声音，不是的，是你的心知道它如幻，不理它了，就心掉肚里不理它了，不理那个声音了。但是不理那个声音，不是说你去想别的，你还在听，但是你不理它了。好，这个时候你的心就开始入流王所，就是那个声音好像对你就消失了，好吧？所的意思是在文字意义上就是所闻的嘛，所闻的是声灭相嘛，所闻的是声音的动静嘛。你闻到静相，闻到动相，是不是？所闻的那个好像就不存在了，对你就是亡了嘛，消失了，但它还在那儿，只是不影响你的心态了。它不影响你，不是因为你有一天多有功夫了，是你了悟了，它不生，它压根就是不存在的，而且了悟了，你的身体耳朵也是不存在的，耳根也是一个就是一些坚固妄想嘛。我们的耳朵是叫坚固嘛，也是个妄想嘛。你的四大都是妄想。现在是意识在心地上，然后破耳根、破声音嘛，所有的都破嘛。你这个肉体，你这个耳根也是个坚固妄想，你四大都是嘛。所以都无声，那么心在哪儿？心安住在什么地方？如果耳根都没有，心安住在什么地方？只是心不被它转了，心不理它了，就说的白话一点，就是不理它了。就是它是个坏的，你管它干啥呢？是吧？不理它了。但是因为我们有生生世世习气吧，你想不理你就不理啊，你心会被它牵引嘛，那么就需要修嘛。所以假名为修。其实是你被牵引的那个习气呀，慢慢没有了，消磨殆尽了，就那个习气没有了，因为那个已经很多事了嘛。到最后是心的转念，其实是悟出来的，因为你本来就在那儿嘛，只是你那个地方迷失而已。所有的法门只不过到最后就转你那个心念了，所以不是修出来的，到最后是你一转，你悟了，悟它无声，悟一切无声。你就不再被他诱惑了，就不再为他所动。但是一开始还有些习气惯性思维嘛，惯性的，然后慢慢把它收回来就 OK， 就清净了嘛。清净就是当初你就像我坐在这儿，我一下子看过去，就是看过去你们所有的人六道实现出来了。就你虽然你们都是在人道，看上去是人，但是因为如果你安住在本源心地上看的话，你只是在本源心地上示现出一个一个的相而已，都是一样的，每一个相也是你，但是呢你佛是每个相都是佛性的，但是佛有离一切相。就是说你如果是每一个相，假如说我拿说哎呀赵春梅啊，他几年几月啊，他是什么，只要拿定义啊文字概念这些一框定，你已经离了相了，你已经不在佛性里去，你已经执着了。你刚才说那一切无声是声音的声还是声法？生出来的无生法忍的生，就是一切不会生出来，一切不会生出来，没有出生过。一切东西没有出生过，是你定义出来，是你心象。声音的时候，我用问过。不是，我普通话表达嘛。我没听是不是？我不会说这个无声，就是本来具足的一些东西。你会看到就包括身上的能量啊气啊，就是并不是说就像慧喜说那个什么慧霞说
我要挣到一个光明啊，或者什么啊。你一看，如果就拿刹那之间，就这一当下，每个人因为心态心情的不同，身上的光明不一样。你需要挣吗？你心态转了就出来了，因为那是本有的光明嘛。我们本来空性里边光明是具足的嘛。你问他今天不开心，你明显的看到他的光明暗淡，然后他就已经，如果他气脉里边，你看啊，他很愤怒，一看他就在修罗道，他气脉已经进入修罗道，一看真的是一望无际，那光明完全不一样。如果他不开心，他可能就很平淡，就是无所谓，就在人道，有的可能就已经在畜生道，有的就你一个人你看过去就对他目前的状态一目了然。如果他持续性保留这种光明的，那如果往生的时候肯定在那一道，临终的时候他如果是这种的，肯定在那道。但是这一刻你为啥实现这个光明？是因为你这一刻有那样的想法，你保留了一个固执的概念，固执的妄想，其实并不重要，没有那么严重可怕。说你果报是刹那，你这一刹那，你保证了一个状态，所以我们本有的光明就是。如果你想修正里边就尽快突破，那你很多固执的观念啊、念头那些东西就要改变。你持续性的处在一个状态，一定是持续性的有一个念头，你才持续性的保持了那个光明跟那个气脉，你才转不了。因为你本有的光明，你始终你在几地也罢，几个哪个国位也罢，你还是在本有的心地上溅起的浪花嘛，是不是？只是你一定义，它已经失去了本性，你已经看不到本性了。你把自己一定义，把外在的一定义，内外境一定义，我是什么样的，你已经离开了本源，就是说离开了源头。你不定义，不没有框架，然后无所执着，哎，又回归去了，又回去大海。只是你回去你也不知道，就是这样。只是说这一刻他是说他进入了无知状态，因为你没有那种智慧去识别那些东西。就是你回去以后，你能够转念，然后再翻回来去看认知这个世界，你就智慧具足了。就是卡住了，一看就是那机器卡住了，就是一看就每个人就今天谁轮回在哪一道，你几秒钟之内就轮回过去，你就处在那个道，那你心态一定在那儿。哎，明天你就又轮回出去了，就是六道的心啊，而且本来的智慧也是本明的，就像这次的楞严咒啊，就提醒一下小商啊，对呀，你们组织这次我看你们组织嘛，比如说我们吃楞严咒，有一点点，就那天印咒语啊，我让你们印出来嘛，你跟少年在上边折腾了30个小时。30个小时就印出2-3本，不是那个打印机坏了嘛？然后你下来然后说我们拿这个咒语要给那个，就是叫什么卫星，去他的公司，那天是星期六，一定要把这个咒文拿到公司让卫星去打。你知道那个咒文很长，卫星平时打，从我的认为啊，第一是个公司又在星期六，人家那个纸都是公用的，我们打10张8张可以，你打这么厚一叠一套那，然后让卫星偷偷摸摸的下了班拿这个钥匙进去打人家那个，你说明天星期一人家说我那一叠纸哪去了，人家管复印的，卫星情何以堪啊？就你自己掏3，总共也花不了多。最重要的，这是个咒文啊，是不是？楞严咒啊，你去招请那些你要用的哦，你要知道的。所以那一刻我就是发现呢，但是你的见地是，我不是说你舍不得啊，你们都舍得。少女是脑子不转，小少你是舍得的，因为你还捐了那么多钱去印这些书。你知道，如果有人看到卫星那样做，肯定认为卫星这星期六偷偷摸摸来这占便宜，打了那么一点抱着走了，还有门房，还有监控呢。你多不好呢，是不是？这是其一。但是我就觉得，我就等着你看你们怎么处理这件事，我就不说了。然后最后郭宇捐款了，是吧？那天是不是郭宇捐的款？郭宇拿出800块钱让你们去印了。我知道你们有钱，谁也舍得，那一刻谁也舍得。但是你知道郭宇得到了什么吗？因为那2天，因为我观察，他那天他跟我说，他已经在这里边他都坐不住了，他坐在那儿，他就是抄写
抄写这个《楞严经》的时候，他中间那一段他看不懂了，他边抄边是看的，他看不懂这一段，抄不下去，说胸闷气紧，已经坐不住，他抄一会儿就跑出来了，抄一会儿跑出来，但就那一刻，他说这么好个经，为什么偷偷摸摸的去印呢？他心里有个偷偷摸摸的念头，然后他就赶紧说赶紧包包有点钱，他就拿出来让你去印了。然后他马上进去，他全看懂了后边的东西，他就坐下来，一下子所有的那些境界，那个书里边的东西就浮现在他面前了，就是从那个就像从经文里边，就是一下子呢就放光，然后就把那些东西就印下来，并不是他那一刻捐了800块钱，不是的，因为你捐的还比他多，这个是因为偷心，那个有一点很小的、很微细的偷心在你那儿。就是占小便宜那种心，就觉得你是给公司省钱，我知道，因为那不是你个人的东西，是不是？那不是你个人的，是大家的，那个众我将利益大家，是不是？因为是大家的。第二呢，也就是说，但是那个认知角度，我做的是我的认知，你做那是你的认知，郭颖做那是郭颖的认知，3个人的认知得到了3个不同的结果，就是你知道。那一刻你很清净，知道吧？就因为那一点点偷心，就像一粒沙子一样，把清明的眼罩住了。因为一点点偷心，就能把整个的法性的光明全部遮蔽住。然后就像眼睛里进沙子了，一夜障目不见生，就所有的东西都看不见了。就说你就看不见那个经典里边的光明，就说经是放光的，咒文是放光的，你们持诵的时候嘴里是冒光的。你啥也没看见，为什么他就能看见了？是不是？我不是说，但是郭颖正好不在，我说的，我也不认为郭颖从金钱跟名利里边他真的解脱出来了，我认为他还有余心，金钱也罢，情感也罢，他并没有彻底解脱出来。但是那一刻最起码一个认知，就是那种小小的那种小偷心，就那一点点很微细的，就是一点点那种偷心，容易让我们沦落到畜生道。就是畜生道的原境，就是偷心不死啊，畜生道就进不了，畜生道的东西进不了。然后畜生道你知道让我们多苦吗？就我们一点点偷心，然后我们沦落在畜生道，我们畜生道的业报了不了，畜生道的业报了不了，会导致什么？我们的情欲无法断尽，欲无法断尽，就是生理的欲无法断尽，因为畜生道最重的是生理欲望。所以它会一系列的影响到你的整个修正，就那1秒，就那一点。但是你大家这些是我为什么刚才提这个，因为它比较有一个，能够说一点东西，因为大家不注意，因为觉得，有小常说，哎呀，我是为大家好，哎呀，我们在上面我们辛苦了，我们做了这么久，我们也舍得捐款，而且当时的大家捐的钱也是够的。我舍得去做，谁也舍得捐300-500块钱去印点东西啊，说为法会做，谁也舍得。但是当我们在做这个无上的正确这么伟大的一件事的时候，我们的偷心在里边翻，带着一些东西在做，带着情欲在做，带着偷心在做，然后无法见到法性的光明，就说一部经一部经学完，仍然看不见，就是这样的，就是很微细的一点点，就是注意一下。每一道的那种业力断尽的时候，你的本有的智慧马上呈现出来。我也没上过学，这是比较有代表意义的。但是他竟然进去后边那一段，中间那一段是很难，反反复复那个字啊，很难很辩证的。他说他抄不下去，他很烦。他说哎呀，我抄不下去了，我烦死了。哎，他做完这件事以后，他回去坐下说，哇，整个那个书那个字啊，就像那个境界啊，就像幻境，就是立起的了。然后他就很开心的就在抄，然后全看懂了，我当然我知道他也没有错误，但是我相信他能说出这种境界，他是说他跟前边比啊那些东西他能看懂了，就是说他知道一行，就像闪光一样的，在他就是他的就是我们本有的智慧是在那儿的，不是后天学来的，那真不是你在外边把楞严咒、楞严经背下来，你能进去能够看到的。是，并不是你捐了800块、捐了5000块钱能做到的，是去了一点偷心。大家说那一刻郭颖去的那点偷心呢，他拿出钱来，还有一个起到了没有让卫星去打的那个作用，就说让很多人偷心没发出来。
不然可能卫星就提着那个包包去法院去做去了。我不认为卫星做了有什么，卫星也觉得哎，让我们的大家都认为是让我们去积功德，说让我们法院也积点功德，但是可以没问题，我也觉得让法院积点功德不错。所以重点是我们的偷心断了没有？当我们的偷心断了以后，你再这样做，你就是光明磊落的。就算法院明天把你判了刑，我们也说，哎，我就是为他积功德，判刑就判刑了。但是如果我们内心本身有占便宜那种心的话，就是为公司说，或者是我们说是，哎呀，我是为公司省钱，但是我的偷心断了没？所有的这里边，你去反省，你的那点点偷心断了没？所以《楞严经》里边反复的讲杀盗淫，那种盗心啊，就是一点点偷。当然这个偷不一定是偷东西，其实这也是，就占小便宜也是，窥视也是，就是喜欢翻人家的东西也是，都是，就是那种强烈的好奇，就是都是带点偷心的。这个偷盗啊，就是随时会犯，哎。但是这些东西如果不断的话，我们就从六道那种业力里边就是那种习气过不去。你明天再背，你再止语，再什么也效果没那么明显。也有时候我不是说所以继续休息，也有时候小张继续打坐，继续持咒经，继续背经，自学止语，都是有收获的。但是当你一旦察觉到那一点，察觉到把自己心里边清空，还真的一下子清明了，眼睛一下子擦亮了，就是一下子亮了，你就能看清实相了。我们眼睛里边有垢，你知道，垢就是那一点点那些天长日久累积养成的那些坏习、恶习，那些生生世世染的那些习气，一擦掉，真的你就亮了，你智慧是本有的，怎么能看不懂经呢？擦掉就行，你这样，你擦掉了以后，你回归了以后，你再说，哎呀，那也是虚幻的，那个垢也是虚幻的，偷也是虚幻的，你才能坐在那儿说业力是虚幻的，那些东西不重要，因果让它来吧，让暴风雨来的更猛烈些吧，你才能说出这种，就是微细的去察觉。当我们做功德的时候，每一个付出的时候，当你们做功德，察觉内心深处改一点点小毛病，有时候效果更明显，让你的功德从始至终圆满。每一件功德，每一件，哪怕你捐1块钱，或者我捐了1包什么，每一个从始发心到整个这个过程到最后结尾都是圆满的，让你的心放在一个很完全的圆满的善上，这样你的功德圆满。不要在发心做功德的过程中贪嗔痴慢疑一大堆。察觉自己那些东西，就是那些算计呀，那些就是这样子的。其实这个就是蛮难的，就不知道会有时候察觉蛮难的。有时候遇到事情，你怎么想你就活在那一道，就是你看完全就是怎么想，你那个念头怎么动了那一刻。狗的习气是什么？你知道吗？非常的忠诚，但是算计、怀疑、多疑然后呢，偷。狗是有偷心的，这就是狗。如果你保持这种就是很忠诚，你也能够保持这种一种对于感情的忠诚，很忠诚，而且有一份情你很忠诚。然后呢，但是事事大大小小算计，无所不算。然后呢，还怀疑，很在意，觉得很多疑。然后呢，再加上你要是，偷心不死，那已经是狗道的东西。如果你临终就这种习气的话，那就毫无以后，肯定在那。如果没有得到别人的救度，就是这样。一直当你在这个狗道受尽很多的果报，然后突然有一天释然，然后就又投胎到其他道。就是我们太容易了，这个轮回就是佛看我们，就是坐在那儿看着我们，就是我们刹那在这些道里边转悠，只不过是现在你那个肉体没失，而是只是心在转悠。然后呢，几十年以后，转一个相而已，心一直没动，你也不动，你只是狗到那个心没动，就生生世，而且在我们修行的过程中。会经常不断的把六道的习气不断的翻出来，
有时候是这一道的，有时候那一道的，每一个道的习气，隔2天是这一道的，隔2天那一道的，苦苦乐乐，有时候在天道，有时候人道，就是很辛苦，但是都不离当下，都不离本心，你都是在佛性里边折腾，在佛性里折腾，记着你在你的空性里折腾，所以空性没离开你，空性一直在那，只是你冤枉的苦着乐的，太冤枉了。你要是能从那一点点执着里解脱出，刹那之间戒心，你就没那么冤枉。佛不是一直说嘛，太冤枉了。你跟佛性同在，但是竟然看不到它，然后不能去用它，享受它的自在，而是被它捆住了，而是被那些定义概念、条条框框、习气欲望捆住了。所以欲望很重的欲望，如果你觉得你生理上的、心理上欲望很重的话，你就不断的积功德。这个是破身见的，就是肉体啊，这个生理欲望的这个比较好的一个方面。你就不要管它，就是你就不要管它，我学了什么，或者你就小的大的，反正每一个善始善终的，我完成我那个小的功德，一次一次慢慢就破掉了。这个是功德是没办法，就是大家就是我们欲望太重了嘛，就是物质层面的欲望太重的人，就是身体是实有的，这里这是佛为我们设定的一些方法法门。因为其实这个功德并不是说真的佛的弟子三宝什么真的这些人不需要，是不是？他为什么实现那些相？他是觉得我们破不了这个物质层面的东西太强烈了，破不了，他才让你不断的去布施啊，去做这些小的功德，然后并不是说从头脑概念去放掉。你说我无我了，你坐垫上放空了，你变成虚空了，但是一遇到事，你那个自我就起来了，你根本就那些没用的。所以还得做嘛，就是破。如果是说在物质层面的欲望情感这一块已经很淡漠了，已经没有，那就选择去静坐啊，修禅从其他方面破。就是每个人根据自己的不同破吧，就是不同的法门。要想解脱，真正解脱，我知道，就像包括我提到过他说他看懂这个，我知道他并没有完全看，但是他能够感觉到，说是看到那个字猫骨金光，他能看到那些，我知道他受益了，他那一刻他的心受益了，受益。但我知道他未来的路还很漫长，就是说能把那些从金钱跟情欲里边解脱出来，还需要很长时间。我还就观看着他是怎么就慢慢的往出走，因为那些习气欲望他并没有了悟，就是完全的转进。还会迷失在那些里边，但是每一刻你怎么想，其实就是很小的一点点事嘛，就是在心，就是再怎么去看，就是同样的一个看法。比如说就那个当那个咒语，就是我跟郭宇交流，我说你怎么看呢？你为什么当时去布施去做？因为我是关注你们整个修行过程中每一个的起心动念。他说我没想，我只是想说，这么好的经，那个咒语那么厉害，为什么我们弘法这么难呢？我们的打印机竟然是坏的，这么可怜呢？就是竟然他说这个时候他是哭的，他哭了。他说为什么我们的打印机是坏的？为什么我们那么可怜呢？为什么佛法在这个世界弘法这么可怜呢？他就哭了。然后他说这个经如果是这么好，为什么就弘扬不下去呢？为什么我们印个咒还要偷偷摸摸的印呢？他是认为是偷偷摸摸的去法院印的，他认为说为什么就连个印经的钱也没有呢？为什么不就是坦坦荡荡的去哪就印了，人家还很开心的，就算积功德，为什么偷偷摸摸的积呢？他哭着他这样跟我说。然后他说他受益了，我说那你受益就行了嘛，是不是？好，就我是转个念，阿庆如果当时觉快，阿庆绝对不这样认为。阿庆是，我捐了，去赶紧进去，赶紧印回来。然后阿庆多放钱，快点。就是他没有前面的过程的啊，他不会去想，但是我捐了，就是一句话，就是然后就是爽嘛。你看你那么大，是爽了，是觉得也，然后呢还有那个姓石叫什么那个小石说，
坐在那儿说，打印机坏了，去认真的思考了一会儿，说我接个打印机吧，小心翼翼的。然后肯定也考虑在心里嘀咕了几下，说贵不贵啊，多少钱啊，我能不能买得起啊？肯定折腾了一下，然后说，但是觉得哎呀，好像这也挺好的，接个功德吧。然后我就觉得打印机嘛，一个打印机不是很贵，然后就是每个人的你，因为不管是多吵，你静静的坐在这儿，你会发现。特有戏剧性，大家演的那种，就是每个人大家坐在那儿都心如，你的心里边真的像敲鼓，你还说是当着财经主宰，大家那种你起心动念每一个真的是开法会每一个就是每一个在做这个过程中那种有些人是就是直了，脑子反正就不转了，我真的是在修行，那也算。就是直的，你看他那个就是反正就这世界就忘了，那也是一种法门吧，他就切入那个境界了，这世界是隔离的，就是说在这世界上还做事的有不同，有各个想法不同，这就是不同的人、不同的阅历、不同的你生命你不同，因为你就是不同。如果一个受过高等教育的，可能清华北大毕业的学生。这个也算说根气吧，我觉得也不是说就受过没受过教育，每个人他的内在他怎么去认为的，他怎么去想，与你平时有关系。那一刻你会怎么想？那结束。最重要的是不着相，不着相这个很重要，不着前相，不着今相，都很重要的。但我们很多大家都在修，都在做，但都不能着。还有就是上过，就像你们这有时候上过在其他公司干过的，就是都注意这些占小便宜这些心，就德喜啦，这个小商啦，上你可能公司占不了小便宜，你们外企或者是有时候我们在公司有时候出去就是那就是如果是能够就是维护一下自己的利益的话，以前在公司就会，它是一种操作手法，它不自觉带到修行里来了。它那个就是不是说它有什么不好，我不觉得那个也是圆融。如果是成道了，那叫世界法的圆融。但是它那些少少的一些那种小习气，就把你的光明遮住了。就是一点点够，就说就到你最后你就修的已经很好了，但你就是看不清，你就觉得你没成道，为什么就有一点点东西在那一点点就无量无边挡住你就是看不见自信，你就是成不了，就差一点点。为什么？什么叫功德圆满？就一点点沙子就把你全部挡住了，所有的功夫都在那后边藏着呢，完全具足的东西，圆满的东西在那后边藏着。就是我发现大家已经修得很用功了，很好了，我觉得很用心，这次越来越好了，就是起心动念也开始关注了，就是这个最起码开始觉照了，而且觉照了做不到，那是说苦也我知道我苦，乐我也知道我很乐，就是这样，但是开始就注意自己的起心动念，你的要找到你的那个沙子在哪里，要关注你的沙子在哪里，一定要一次破不掉，两次破不掉，三次把它破掉。否则那就是障碍你自信光明的唯一的一点东西，你的最执着点在哪里？就逮住那一点破，你最执着那一点，就觉得在这一点一到这一点自己就七上八下，左右摇摆，就开始就不行了，就这个时候就抓住这一点点破，我就在这一点上，我就看着我就要如如不动，我就让它就是内外空，就在这一点上破。但是说有的可能有好几点，那就是这最简单的那一点破，就是最容易破的那一点，好几点的就是其实也不多，你发现就破上几点就破了。我说一根解破6根缺钱，我们身上你还不是说你就一个沙子，你把那一个抠出来，其他的还真是没多少，一个带了一片，这个不是说小伤不好啊。小张这次你们的印经啊、印咒啊，也挺好的啊，自己修的挺好的，功德无量，真搞2个熬粥啊，买东西煮着，其他的师兄们帮助的都挺好的，不是那个意思啊。
就是说我们注意一点点什么，总结一下嘛。就是春梅进步也蛮快的，不错，也表扬。就是大家都挺好，就是说每个人比较的只是在自己的修正程度上有没有往前突破，不是跟别人比较。也许别人早就超越过你了啊，可能人家慧喜了，人家阿青啊早就超越了，所以可以咋看我呢？阿青，你看你这都不能如如不动了，就这点破不了。你看，你要夸你一下嘛。阿青就是怕人夸，就是你是说骂你啊？骂比较舒服。你看这种人，心里说你们夸我吧，然后一夸就是捉摸不宁。不正经的，不行。昨天一去广州，好像就找得到了。一去广州就找到了。你去广州被啥诱惑了？我天天有。上了那个街上的老虎不能看啊。山上的老虎你看了是不是？没看老虎。了一下然后就不行了。叫做小和尚下山了，是不是看老虎了？就找到。不，其实不怕，谁怎么做修正的，怎么清净什么，只要不执着。就像春梅说，很清净啊吧，只是进了一个很清净的境界里边了。那这个是一个好境界，但只要不执着，不要觉得这是一个说，哎呀，我进步了，哎呀，单说喜悦可以，但进步了。但是你始终别忘了，你这个进步始终在你佛性里边折腾。你只是哎呀，我清净了，或者我不清净，但还是在分别认知里边。你的清净相对于你以前的够了，不清净定义出来，佛性一直在那啊，始终以果位到最后皆性为主。有时候不是我们不够智慧，或者是什么，是我们心里那种晃动多，反正大家都快乐，就是这样。慧喜也清净了好多，但是慧喜晃动，就是包括你看一说你就晃，就是高高低低的晃，反正就是那个我，就是不能坦坦荡荡旁观万物，就是因为有一个小我在，但不是你那种还不是很自我的东西，就是一个我在那，但是不管说什么，只要说到你会，就是那种就是在高高低晃，然后这一块气脉都关注一下，为什么会晃？每一个有时候破一点点就行了，就一点点。你不要以为说自己哎呀，和尚自己好乱头，好乱啊，乱不怕，就卡的就一点点过去就啥也没了。你就怎么乱也不过就是个幻境就是那一点，就卡在那一点点上。阿金，其实你就静下心来，如果能做的话，每天做一会儿，做完了成就每一个人。你不用修，你就成就，你就发愿我哪个修我成就是。你需要我帮啥，你就这样子；你需要我帮啥，你就这样子成就每一个人。只要有一个人愿意成就修行，你就尽量的从内心去发心成就他。省得你自己修累，做也做不做，省得叫他们做嘛，你不是做不做难受吗？有时候这是一个法门来的，当你成就任何一个人的时候，你有一天突然发现，他懂得你都懂，他到哪你到哪，他成就多高你成就多高，你会跟他一起上。真的，如果你能够全身心去做这个法门的话。而且你是另一个，就是他是真修的，哎呀，又打坐又夜不倒单，还有不吃又止语又辟谷折腾啊，然后我就成就你，然后他修到哪你修到哪，他修到哪里，就是那这个也蛮难的，你的有能力成就的嘛，是吧？所以人家有这个也是，你得看你诸缘记住，你才能做这件事嘛。没有人让你成就。对啊，那人家大家说。不用你成就，你离我远点，这就不行了。你自己打坐去吧。要么人家说我也不行，你少来，你就自己做去吧。
这好可怕，他们都不会的。你成就坐在旁边挪着人，你修行吧，你不修我咋成佛呢？你就是这样。这法门，这个法门挺厉害的，告诉你。但是我有一个偷窥的习惯。这叫秘法。我知道是秘法。公开的秘法，但有人会修，有人不会。会想不会，舍不得那点光明境界。舍不得坐垫上那些境界，我就说他们都在坐垫上坐着，让我一个人在外面又干活又在，哎呀，我两个腿痒痒，我好想上床。会想是心里痒痒，腿也痒痒，是吧？不打坐腿会痒痒的，会想。老师，你说我修什么法？你还是上桌吧。可以成就。是成就每一个人，要在不着相的那个。对，你还得心态平和，你不能人家不上座了，你说你看我成就你，你竟然不上座上，你这位别溜达，气死我了！我成佛就靠你，你怎么还不看我？不是一个，他一群的话，他更累了，你知道吗？一群人。又不能着相，你发了这个心，我告诉你，人家学不成道也没关系，你可以成道。这个法门也是只是个法门，你可修可不修随你。我觉得蛮适合你的。就这又省打坐，又省止语，又省吃素，什么都省了，夜不倒单。你每天回家这样子睡觉，他们在那夜不倒单呢，你这样子睡都可以的。我明天上咱们跟上放纵。成就是自愿的，你不能要求人家别人吃素，你不能说我成就你，你就能吃素，你就那什么，你不能说，你只需要人家说我要修行，你提供包，坐垫了给人家放在那儿，把地擦干净。好吧。